你想给你的影片里面加入一个片头动画，今天这期影片我就教你如何利用 Filmora 简单快速的做出影片的片头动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如果你想更好经营你的 YouTube 频道，在网络上建立你的个人品牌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是完全免费的。记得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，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在我们开始制作之前，我们需要知道我们的片头动画里面需要加入什么。好的片头动画里面需要包含文字、图案还有动画，再配合上音乐。好的片头动画能够很好的展示出你的个人品牌，展示出你的个人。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这个思路去想想，你的片头动画应该怎么设计。现在我就带大家进入 Filmora 来制作你专属的片头动画。现在我就进入到 Filmora， 我们选择这个标题选项，在这里找到 New Concept， 这里有个 Open 的选项。Filmora 里面会提供大量的模板，这也是为什么我推荐新手使用 Filmora 作为剪辑工具的原因之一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会有非常多的影片开头模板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一个。例如说，我选了这个开头模板，我可以点击这里播放一下，然后可以把这模板拉入到剪辑器里面，然后可以双击进行修改，在这里可以更改主标题的文字，这里我输入我频道的名称，然后我可以选择这个副标题，在这里更改副标题的信息，这里也可以更改字型。然后可以把我的副标题移动到中间，现在我就修改了这个模板，我们可以重新播放看一下。在确认之后，我们可以选择 OK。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加入音乐，我们可以找到 Audio 选项，这里就会有不同的音乐供你选择，你可以选择一个进行播放。例如我选择这个音乐，把它投入到剪辑区里，修改这音乐的长度。这个开头我们可以直接选择拖拽，然后结尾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剪切工具，我点击这个剪刀，现在我就可以把这一部分去除掉了。我们现在可以播放看一下，现在我发现我的背景音乐声音太大了，我可以选择这里调节音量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条线，我可以把它往下拉拽，例如把音量调到这个程度，我们再来播放看一下。现在背景音乐的音量就好了很多。当你所有的完成之后，你可以点击这个导出。如果你想加入更多个人的元素，你可以导入自己的素材。例如这里我导入了两段影片，我们可以先裁剪一下影片，保证在5秒钟以下。影片片头的长度尽量保持在5秒钟以下，能够提升观众的观看体验。大家在这里可以查看影片的长度。在调节完影片长度之后，我们还是来到标题选项，在这里 New Concept 选项底下。选择 Titles， 这里就会有很多影片的标题模板，你可以找到一个你喜欢的模板。例如我选择这个模板，我可以预览一下，然后我可以把它拖入到剪辑区里面，调节它的长度，然后我可以进行修改。对于这个模板，我更改底下的副标题，我可以双击进行编辑，在这里修改文字。在你修改好文字信息之后，你也可以在这里选择不同的颜色。例如我选择了一个绿色，我选择 OK， 我们可以预览一下。然后还是同样的方法，你可以加入背景的音乐。例如我选择这个音乐，我们可以双击播放。现在我可以把它拖到剪辑区里面。现在调节音乐的长度，选择这个剪刀，把这一段去掉，并且调节音量。现在我们可以播放看一下。那么现在我们的片头动画就做好了，选择这里导出。现在大家就在5分钟之内通过 Filmora 制作出了自己的片头动画。Filmora 是一款操作简单、容易上手的剪辑软体。如果你还没选好你应该使用哪一款剪辑软体，我推荐新手使用的就是 Filmora 这个剪辑软体。如果你还想了解它的更多功能，可以去看一下我这些影片，会让你快速的学会 Filmora， 并且来剪辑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你的赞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影片剪辑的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